Yes. Hello. 哎呀。完了。六米。到。三万。二手。九万。完了，六米。啊？完蛋了！完蛋了！一万，一万，对，完蛋了！你要啥？白底啊！屁股！感觉我打完蛋，打我飞！看这他妈有多衰，真打完！根本没有打对，你要留下来。你就真的单调自摸了。看他妈横竖都死。就打嘛！一，天哪！慧姐居然没放过枪，我想放啊，没机会。哪用？我前两天前面完全没放枪，还是输超多、啊。没事的，我已习惯了。来、oh. ，下个月我就、oh. 我就不。下个月你就继续放枪，你就先放，先放就好了。先放就不会死那么惨。哎、hey. ，放啊！发财，放七张。哇，是。是复仇，对啊，嗯、对啊，对，干复仇，真敢打，哎、欸，我摸九锁，真敢打，在笑我啊，在笑我啊，妈的，海龟大专员啊，哎、欸、，OK OK， 直台，好帅啊，哎、欸，我摸九锁，哎、欸，这样大家说你打假的，小美为了做节目打假，你都有点打、啊，哪像他干，都不做节目，妈的。小单元做大条节目了，算了啦，我们又杀你一把鸡，臭你臭！气势堆叠，有什么？气势不要去堆叠啊，会没办法喘气。在那边气来了，好啊，干！难道死塔吗？我分两把塔，我分两把塔。对啊，慢慢走，无法嘴臭。小美最讨厌人家不怕字了。不会啊，我这个月放下了。你就放下，你刚刚那天天都放下，刚刚那张还没死。我刚刚也放下啦，你看那个放枪，他要是放枪，我都直接打给他嘞。放枪，我完全没有在做任何考虑。他是先跑，哪里有？是给你，谢喽。没有，我是感恩啊，我是感恩。你有这方面的需求、哦，真的有，真的有，好可怜。你看我三百多分，好可怜。不是啊，但有身体就有啊，这东西不是就这样。你看我三百多分，好可怜，可怜我。三六二哎，好可怜哦。哭出来了，我们在受伤。八锁。七，还行啦 ，OK。七锁。七锁。吃。吃吗？嗯吃我打的哦，九饼，来哦，六锁，是不是要吃了这次？一万，哎，跟紧，四锁，不紧放，不，五锁，放。笑什么笑啊？对，很好笑啊，很好笑啊！妈的，我要红妆了，起哄你，很好笑啊！我要红妆了，看我摸进来，
蹦蹦湖，单调装，调我都弄好，我们装不是单调，冷静冷静，装你要过来，我摸一，我摸一对，我不会打啦。小三元蹦蹦湖单调，走开，还我，不装还我，干，我在摸黄忠了，我可以唬他了。弄弄去大三元，不要再摆大。他绝对没有，我刚刚就摸了，你不碰牌，我摸红中。不行，在那边给我乱。我靠，快笑死！苗姐在问说，昨天跟朋友打牌，他明确的说想要碰北风，结果他自己进牌听北风了。我手里有一张打给他，他却唬我，请问该怎么处理呢？这个就看场啊，因为通常要牌啊喊牌，这个就是一个比较不好的行为嘛。那有些场允许，有些场不行。如果说呢，其他三家都不介意的话，那当然就没问题。但是如果说有一家明显感觉到不舒服，或者是觉得这样不公平的话，那你就是不要再跟这些人打，或者是明确提出来你的想法，然后禁止。之后发生类似的状况。好，任何问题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。在下次你能排解告诉大家，喜欢影片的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期见，拜。